早上好，中午好，晚上好，我是水兔乌米水兔海德。你们有看到我现在的背景吗？现在的背景是姜饼人王国。这阵子开台都在打呢。这次呢，姜饼人王国有一个活动，那个活动的名字叫做 VTuber 成姜饼人王国中文配音大赛。简单说呢，就是让我们 VTuber 去挑一个片段来配音，让我中文配音。虽然我不知道台语可不可以啊，虽然我是没用台语，然后之后可能可以试试看吧。因为片长要5分钟，其实本来只是想要放录音片段就好了，因为毕竟还是对我的电脑还是有点卡。所以就只有剪辑过一个片段。现在废话就不多说，来看一下我配音的片段，对不对？哈哈，要讲配音的片段吧。啊，我饿了，脑锅要这样受苦的。我也累了，好想吃果冻，好久没吃了。哦。那边有果冻耶，真的耶！我要吃，我要吃。等等，这个熊熊果冻有问题，不止颜色怪异，还散发着臭味，绝对不可以吃。好难吃啊！你什么时候偷吃的？饼干讲的话要听啊！大家冷静一点，再坚持一下，继续找蛋糕犬吧。咦，那个不是蛋糕犬吗？他们正在吃之前那些诡异熊熊果冻。把那些都交出来，不要开口闭口要别人把东西交出来。被他逃走了，我走不动了，肚子饿到没力了。好像从哪里飘来一股甜甜的味道，是熊熊果冻？是我饿到产生幻觉了吗？不是幻觉，勇敢饼干，那边真的传来熊熊果冻的香味。什么？哪里哪里？哇，是饼干好朋友们熊，真开心见到你们熊。你们是谁呀？我们是可爱又幸福的熊熊果冻，在熊熊果冻村里生产熊熊果冻熊。等等，你们为什么这么扁熊？难道是饿到瘦巴巴的吗？熊饼干本来就是这样。不行熊，你们快吃吃看我们制作的熊熊果冻熊。哇，这熊熊果冻真好吃，第一次吃到品质这么好的熊熊果冻，完全是大师级手艺啊。快把更多熊熊果冻交出来，不然别怪我别客气了。我也要吃一口看看。好想再吃哦，但实在太饱了。那我带你们参观我们的村子吧，熊。吃饱饭，散散步，消化一下吧，熊。那位红色的饼干跑去哪里了呢，熊？散步什么的我没有兴趣啦，我刚去仓库想偷一些熊熊果冻。原来如此，但仓库竟然是空的，大事不妙了，熊！运送蜂王浆的马车还没来，熊！真是伤脑筋，熊！要是没有蜂王浆的话，我们就不能制作熊熊果冻了，熊！说不定我们能帮得上忙。没错，交给我们吧，就当作是回报你们的热情招待。那么就拜托你们了，熊。在森林里面，要是看到工人熊熊果冻，
记得救救他们熊。哦，你们觉得如何啊？你们觉得如何啊，熊？如果觉得还不错的话，帮我按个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然后加喜欢熊，大概就是这样。谢谢各位，各位拜拜，水兔海です。